我为什么要躲？我躲哪儿啊？躲床底。你们怎么会在这儿？那你跟我说说，最近发生什么了？没什么，可能就是有些太累了。我跟你说，他在背个很大很大的局，他想要欲擒故纵，瓮中捉鳖，关门打狗，出其不意的将我拿下。他现在正在装死，说不定外面已经布满了刺客。桑琪，你得救我！救你？不好，他们已经追来了。好汉不吃眼前亏，先随我躲避。躲避起来，这个。晚过来是有什么事吗？我正在园里巡查，听到你这里有动静，过来看看。没事吧？没事，辛苦四爷。桑青，有些口渴，来你这儿喝杯茶。还喝茶？住的可还习惯？嗯，有四爷的照顾，住得很舒服。习惯，特别的好。这么晚了，谁啊？谁啊？是我，蓝姬。他不是下山了吗？突然有些话想和阿奇讲，我可以进去吗？哎，四爷，你要不先躲一下？我躲什么？这么晚色鸡不义的，他要是误会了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没事，我可以跟他说清。躲一下，马上。我为什么要躲？我躲哪儿啊？一二三，哎，这是。你们怎么会在这儿？蓝姬，打扰了。啊，蓝姬有什么话，我们去茶园说吧。夜里看景啊。对啊，夜里的茶园空气才好呢，舒服。我们还是进去说吧。